苗栗县北有南庄，南有三义，两座国际的双曼城。106年，荣登教育部体育署票选为地方特色的运动亲子同乐奖第一名的南庄，山水又用心，今年已迈入第19年了。我们南庄呢，是一个好山好水的地方，尊以光明香菇、桂竹笋以及高冷蔬菜，这些呢都是我们的农特产的好产品。来到南庄呢，可以体验我们多民族的文化，好山好水，以及我们南庄的休闲农业。除了我们狮吼山这个八大宗教圣地以外，我们南庄更是有我们的泰雅族、赛夏族，以及我们这个客家人，也就是汉族。然后现在呢，有很多的新住民。欢迎大家到南庄来认识南庄，了解南庄，体验南庄，欢迎大家。诚挚的邀请您再度前来南庄亲子同乐，共享漫游体验的慢活。